怎么样了？好了。怎么了？刚才公司内部资料被偷窃，我怀疑是公司某个职员。公司职员？哎呀，文部长，这话不能随便瞎说吧？啊，各位，想想看，自打你任职这部长这职务以来，他公司这规章制度形同虚设，如同废纸啊。现在你瞅瞅啊，这种保安是不是可以随意进出十八楼？这不是段飞跟云总有什么关系吗？段部长，让我说的话，你要是没有真凭实据，就不能随意扣留我们手下的员工。哎，现在可是工作时间，哎，你以为就你的工作那叫工作？不行，没找到嫌疑人之前，谁都不许走。胡说八道！你这不是找不着人，随意的这么血口喷人？我说不行。够了，段飞。反正现在也没有找到嫌疑人，就先让员工回去工作吧，不要在这影响大家。不行，我说收队。云总，那我们就先回去工作了。哎呀，还是云总厉害。钱经理，韩经理，你云总在吗？啊，他有事先出去了。你找他有事啊？这不最近发生了很多事情吗？我就是想提醒云总多注意休息。哦，那要不他来了以后我再通知你好了。算了算了，他好像也不太想见我。算了。段部长，不好意思，赵秘书，我跟段部长想沟通一些事情，你看方不方便？啊，好的，那你们慢慢聊。段部长，我先出去了。韩助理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我今天来这儿是为了谢谢你那天救云总的事儿。没什么，我身为安保部部长，保护云总的安全是我的责任。段部长，我还想问你一件事。你说。我看你一直跟云总走得很近，难不成你跟云总有亲属的关系？哎，怎么可能啊！我是小职员，你也太看得起我了。我跟云总确实走了近一点，但都是为了公司的事情而已，你不要误会啊。你怎么突然问这个？没什么，
我就突然想起来了，所以就问出来了。段部长，我还有个请求，不知道你能不能答应我？什么请求啊？就是以后如果你知道云总私底下需要帮忙之类的事情，能不能跟我说一下？为什么？我不是云总的助理吗？云总的一些事情我处理起来比较适合，如果所有的事情都由你来处理了，这不显得我特别不称职吗？好，既然韩助理这么负责，我怎么会不帮忙呢？以后啊，云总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我会第一时间告诉你。那就谢谢段部长了。我外面还有点事儿，那我先出去了。好。石头，我知道你在电商转型计划上遇到很多困难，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都帮你解决。真的不用了，刘峰，我想靠自己的能力来推行这个计划。石头，你为什么不肯接受我的帮助呢？什么？刘峰，这是在公司。我们走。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有什么需要，一定记得联系我。他怎么在这儿？哦，他只是跟我聊一些工作上的事情。工作上的事情啊？牵什么手啊？嗯，没有，你别误会啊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干嘛见到我这么不开心啊？是不是怕云总发现啊？你妈警告过你，不许再找我。我妈呀，那是警告你。再说了，你觉得我妈警告我有用吗？哎，你看我给你带来了什么？看，来来来，你听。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什么问题？你是不是喜欢石彤姐？啊？你怎么问这个？因为我喜欢你啊，所以你的一切想法我都能感受得到。小雅，你是个好女孩，两个人想在一起的话是相互的事情，明白吗？明不明白？嗯，大概知道了。这个我先收下，你的伤都没好呢，赶紧回家吧。好吧，走吧。公司的系统被入侵，损失了客户信息不说，而且还泄露了大量的公司内部机密。云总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云总，我想靠自己的能力来推行这个计划。石头，你为什么不肯接受我的帮助呢？别这样，这是在公司里干什么？云总，啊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是说现在事情已经很明确了，这件事情就是公司内部人员做的，而且今天下午，段部长围剿公司内鬼的行动做得很正确。如果这件事情是公司外部人员干的，他不可能那么明确地知道公司的数据库信息。我的意见是，马上揪出幕后黑手。我当然要揪出幕后黑手。只是我现在真的很痛心。我没想到，公司内部竟然真的有员工泄露机密。云总，我觉得现在跟电商计划相比，泄密的问题是不是可以往后面放一放？贺兰姐，
现在罪证已经在眼前了，而且在现在的项目里面，他很有可能也在做着暗中的交易。如果现在不把他救出来，对我们公司的损失会更大。我同意秦雪的意见，我绝不能让公司里有蛀虫存在，利用红顶的机密来谋取自己的利益。进来，何兰姐，你忙了，赶紧吃饭去吧。好啊。其实我有个问题想要问你，你今天为什么不让世彤立刻动手啊？秦雪，关于这个问题，你有你的想法，我有我的顾虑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我们都是不想让世彤再受到伤害了，对吗？可能是我想多了吧。走吧。喂，啊，还有点事情没有处理完，今天可能要加班了。嗯，我有什么不方便的呀？你不就想知道柳峰的事儿吗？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。一定要把郑成强这个人盯紧一点，还有，何兰重点注意，是他把刘天辰引进了这个公司。混蛋！就差一点，我总觉得就是刘天辰偷了数据。抓起来不就完了？不行，我们不能打草惊蛇。这刘天辰到底是谁的人？废话，还用问吗？肯定是海源仓的。目前没有证据。我不能盲目下定论。我觉得老大说的对。明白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先回家了，早点休息吧。老大也是妻管严啊，跟我一样。你们到底怎么回事？每次都要我给你们擦屁股吗？知不知道刘天辰差点让人给抓了？还不是段飞手底下那个马姬搞的鬼。你既然是个副总，明知道会有大麻烦，为什么不找个理由把他辞掉？他是云世荣自己找来的，我没办法辞掉他。上回让你处理老张的事儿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要不是高进严杰，我们现在早被抓起来了。还不就是这个段飞，
说白了吧，还是你的人无能。你说什么？就凭这几个喽啰？好了，都少说两句。合作搬到云家，首先做好自己分内的事情，不要留下这些把柄。现在麻烦的是，恐怕我们的动作，云顶那老头已经有所察觉了。我怕他指使段飞那小子当务之急是联手解决问题。潘副总，云石彤那个电商计划是不是缺钱了？对呀，他现在在想办法找贷款，不过呀，还是晚了一步。各大金融圈的朋友我已经关照过了，即便他想办法找到了贷款，董事会上也绝对不会同意。我已经联系了过半的股东，联手反对这个项目，云石彤还是无路可走啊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云石彤已经乱了手脚？不要把事情想得这么简单。韩总，听说你们公司有个监察组，管事儿的就是这个段飞。那又怎么样啊？等着看吧，段飞是绝对不可能查到我的头上来的。所有能开口的证据马上就要断了。那就好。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你再这样，我报警了。想报你就报吧，但是我相信明天一大早，红顶的每一个员工都会收到一条关于你的消息，肯定是一个大大的惊喜。何兰，我这三番两次的来找你，你明白什么意思？我做的这些是为了你好，也是为了我好。只要你肯帮我，这也是唯一的选择。这么跟你说吧，其实我们已经盯上云石彤，不管你跟不跟我们合作，都要除掉他。我求求你，不要伤害石彤。别这么紧张。我想提醒你的是，我们是一条生生的蚂蚱，如果我们合作除掉了云石彤，你的好日子就来了。反之，如果失败了，大家都不好过。跟你在一起，我就没有好过过。一个合作商的航班突然改签了，我得配合他的时间去准备展示材料。没关系，是我来早了。昨天我跟他，你别往心里去啊，我跟他就是随便聊聊天。我怪你了吗？你怕我误会啊？既然你这么没往心里去的话，那我跟谁说话
都无所谓了呗。知道考虑我的感受了，老婆，有进步啊，趁热喝吧。柳峰昨天就是跟他叙叙旧，他应该还有什么话想跟我说，但是后来我没听进去。不用跟我解释了，我相信你。集团内部的网络频频出现问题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也听说了，损失有多大？不好说，有没有外泄，到底外泄了多少，到现在都不好说。最坏的情况呢？最坏的情况就是整个公司对已经外泄的人来说一目了然，什么都知道了。不过除了你，你的资料不在任何一个档案里。明白了。但是先不要彻查。你怎么也这么说啊？还有谁说过？荷兰姐啊，她说如果公司的账面没有出现问题，就先不要惊动其他的股东。这样啊？你说我到底应该怎么办呢？你做一个假方案上传，把消息放出去，引蛇出洞。找我什么事儿？对于这次红顶泄密人员，有什么看法？什么看法？该说的我已经在云总面前都说过了。你不是已经找了专家了吗？那接下来的事情就要麻烦段部长你了，我还要工作。我先走了。韩总，那个马姬有点能力，要是不能为我们所用的话，最好尽早的把它给除掉，不然以后对我们是个很大的威胁。嗯，那你就开始准备吧。是。马姬，有什么我能帮你的吗？有。什么？闭嘴。嗯。马姬，吃葡萄吧。你明天我正在忙呢。帮你吧。我错了。果果，嗯，帮我开着电脑。啊？让我一个人静静。给我一个最后的回复。我越想上午的商谈，越觉得不好。要不
系统吗？不用了，先回去吧。妈，那我回去给你做点好吃的。马姬小姐您好，我们老板想找您商量一件事情，希望您能赏个脸。你们老板是？去了你就知道了，老板是诚心邀请您，请。把你请到这里来，我相信你也知道是为什么。真的不打算接受我们诚意的邀请？我看没这个必要了吧。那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吃吧，我饿，你吃吧，我想睡觉。哎，你过来，你再累也得吃。坐。啊？我真的不想吃。你是不是生病了？没有，就是想躺一下。是不是因为公司的事啊？不要担心，一切都会好起来。谁呀？哦，没事，我出去办点事。如果你真的很累的话，你早点休息吧。红顶又有新消息了，说来听听。今天下午，云师腾公布了一个策划方案，并要求加强对红顶集团的安保工作。什么策划方案？我只知道是关于推进电商进度的方案。能查到具体内容吗？当然，只是个时间问题。红顶发现系统被入侵以后，什么反应？还是老样子，找人补上了系统漏洞。但是他们万万没有想到，我还留了一手。那就好，继续盯着刘天辰和红顶，但是要小心啊，千万不要暴露了自己。放心。对了，你听说过幽闭恐惧症吗？
谢谢啊。怎么回事啊？好像坏了。没事儿。哦，对了，怎么称呼你啊？哦，刘峰。我叫云诗彤，谢谢你，刘峰。没事儿。算了，还是去当医务室吧。走。小九说你们被袭击了，没事吧？没事。老大，韩元仓现在已经明目张胆对马姬下手，这件事已经非常严重了。还有啊，我查到了，天浪集团跟韩元仓有密切的往来，所以红鼎集团绝对有天浪集团的人。没错，这几天马姬也查出了许多证据，所以他们着急下手。背后下手，算他们什么男人？有本事跟我单挑啊！你放心，这些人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老大，我发现习惯的事。你说。红鼎集团系统表面上给我修复了，但是一直有一个字符指令搞不定。怎么回事？我怀疑这个字符指令背后隐藏着一个监控的命令，一直监控着包括我操作的所有系统。哎，你也搞不定？不可能，我们马姬厉害着呢，只是那对手太卑鄙。这个人没想象中那么简单。马姬，你能查出来那个人是谁吗？很难，因为这个字符指令很隐秘，你之前没有发现。不过我在做一个进攻的软件，可以先把红顶的重要资料保护起来。老大，你觉得这个人会是谁呀？这个解答任务只能交给马姬了。放心，我要见柳峰和魏天浪，有些事情我不能再等了。知道了，我一会儿就通知他们。云诗彤以为让段飞做了监察组的组长就能够制约你。韩总，我们该全面反击了。高进，你去联系剩下的几个股东，让他们开出条件，保证在股东大会上和我们联盟。这一次，我要让云诗彤永远滚出红顶。知道了，我这就去办。在座的都是我十分信任的职员。
今天这个会议是要跟大家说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呢？我手里有一个方案，准备跟新的合作商商谈使用。新的合作商？云总，这么快？是关于什么的文案啊？迅速推动电商计划的相关技术方案。这个方案一旦实行，电商计划将被迅速推入市场，会给红鼎带来相当可观的营业利润。为什么敢这么肯定呢？因为一切环节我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就等资金到位，就可以顺利进行。红鼎最近发生的事儿，大家也都知道。为了保证这个方案能够顺利执行，所以这份文案的内容，我暂时不能向大家透露。不是吧，云总？您的这个内容，连我们在座的这些高管都不能看？因为这个方案对我们实在是太重要了。我手里有一份资料，先发给大家看一下。最近天浪集团地产销售额直线上升，但是我发现他们的销售模式跟我们之前制定的非常相似，这也是为什么今天我只召集了各位来参加这个会议的原因。好的，我立即回去查清这件事情。好，今天的会议先到这儿吧，散会。我收到消息了，云石通公布了一份新的策划案，一旦投资成功的话，红鼎集团将越来越难对付。但是云石通这次保密工作做得非常好，虽然我跟他们的技术部门的人碰过面，但是也没有得到什么有用的消息。我觉得这次我们应该侵入他们的网络，才能够窃取到他们最新的方案。你需要多长时间？本来很快的，但是现在你在跟我提钱？强哥，你也知道我给您工作这么久了，也是时候应该有点报酬了。报酬？啊？强哥，您的大恩大德我没齿难忘，但是我也需要钱做自己的事吧。这好像跟我无关吧。我现在让你做的是从云石通那里拿到最新的策划案。给我。没有钱你就别想见到策划案。你在要挟我？刘天辰，你少跟我在这儿出乱子！你的命，我要想要的话，我随时就能拿过来。隐藏监控指令，解决了吗？还没有。哦，对了，你看一下这个，这是我整理公司近两年来的文件书。包养合同。这是上次你卖的酒吧的，顺便还给你。啊，我都忘了。你说正事，在文件里发现了什么？自从新迷事件发生以后，公司最近几次运营项目都失败了。那这次楼盘的负责人很有可能是泄密者。你知道这次楼盘的项目书主要是谁在保管吗？看来我要亲自去见何兰了。